Hello，大家好，我是 S 啊。今天的话呢，我们要来玩的游戏是猫神牧场啊。这个游戏在 Steam 上面的售价是42块，现在是限时打折27块4。那么好的，我们直接开始游戏来看一下吧。之前的话我们玩过这个游戏啊。这里的话我们选择魔术手啊，它能够将一只动物变成更高稀有度的动物啊。玩具的话，我们来看看这里，初始加5个莲石，选择动物时20%的概率让它金币翻倍，选这个吧。我们要在这个农场里面经营好。赚更多的钱，然后把这个钱上供给这个猫神大人。现在的话呢，5天后要交25块钱。这里有个时空建筑啊，第5难度里面它现在已经出了个鬼东西来卡我们了。现在的话呢，场上有郊狼、小牛5天后会成长为其他牛。花枝鼠跟其他花枝鼠限灵的时候10%的概率繁殖，3只限灵的花枝鼠会变成一个大鼠 ，OK， 能够3合1啊。这可以走老鼠的话，这一把老鼠就是刚刚解锁的。先选择这个小牛。我们动物会有基础的金币给我们啊，它每天会加1块钱或2块钱之类的。这个是花栗鼠，也就鼠类动物限灵的时候加2金币，可以。现在2天后要交25块钱，哇，好像有点难交上哦。这是舍利，它会捕食限灵的鼠类动物加5金币，来，1天后要上供哦。他吃了一只鼠哦，吃得好啊！他不吃的话，那我们还是过不了关啊，可能。来吧，一共8个阶段啊。小牛已经生成了，上供25块钱刚好。现在5天后交60块钱。这里有13个罐头，当死肉动物吃掉一只动物时加1金币，可以考虑看一下。10天后自动移除，选择一个罕见的道具，这道具是永久的吗？牛犊洞穴，地怪上面的动物概率提高10%，鼠类容纳数量加2，选这个洞穴吧。罕见动物，罕见。老鼠的话要吃吗？这个是死肉动物舍利，那选这个吧。好了，没钱了，剩下3个罐头我们用来随机。没的，这里可以将动物变成更高级的，差点忘记了。山羊换熊，这好像都没啥用啊。牧羊犬，升级，它变成大花枝鼠。OK，15%的概率繁殖一只小花枝鼠啊。12只限灵的大花枝鼠会变成结罪啊。那汤姆呢？有结罪没有汤姆吗？竹鼠跟兔限灵的时候加3金币。但是这个舍利的话有点危险啊，它真的把我大花枝鼠吃掉怎么办？你看，刚说完他就把我的大鼠给吃掉了。再来一只，这魔术手每个阶段只能用1次啊。刚第1阶段的时候万一用了，又被吃了，可恶！舍利想要卖掉它。臭鼬有空地时加2金币，没空地时扣1金币啊，那不是废了。这是舍利，卖掉它吧，我需要这个鼠鼠来帮我繁殖啊。它生出来了哦，大花枝鼠生出一只小鼠了，60块钱够了。现在5天后交115块钱。露营帐篷每天场上一只稀有度最高的动物不会退场，稀有度最高的动物不会退场哦，强制它不会退场。这个存3块钱，稀有度最高的动物不会退场，它一定会出现啊，这可以有。睡鼠只有在晚上才会上场，每5天加20金币。怎么样算晚上呢？现在好像也不是晚上吧。每5天加20金币也行吧。现在变晚上了。现在还有白天跟黑夜之分啊。3天后交115块钱应该有的。雕，50限灵位置的老鼠并移动到目标位置，每吃掉1只加5块钱，最多吃掉3只。这玩意会连续吃东西啊。看一下我这里，等等要花钱把这些东西给卖掉啊。先不要它吧，先不要它吧。这个灰狼先变一下，变成兔鼠。
花枝鼠跟兔兔限零食，50%的概率防御之鼠跟兔兔。妖的话先不要，我现在缺少这个动物。奶牛的话真的要卖掉。那竹鼠来，我们这一把全鼠流啊。OK， 小鼠赶紧发育，臭鼬家猪灰蓝跳过。来，这里怎么来个树懒？115块钱够了，还剩30金币啊！现在6天后会交210块钱。这里有3选1啊，保护幼崽，所有动物幼崽的成长时间变成原来的1半。捕食失败时加多少钱？这是捕食失败。这小老鼠好像不会升级哦，小老鼠它不需要哦。动物移除时获得相同的钱，就是选择这个吧。因为小老鼠好像不需要怎么升级啊，那它不需要怎么成长。繁殖天赋，相同的2只小老鼠有10%的概率繁殖。来，洞穴买一个，哪一个？只剩1块钱了。花枝鼠的防御有3块钱，这没钱，锁一下吧。我这里需要这鬼东西数量每天消耗1个罐头或者10金币，5天后离开。这鬼东西怎么刷出来的？我去，移除要3块钱，它真的。可恶！这老牛的话去掉吧，老牛没法用了。这树懒会消耗我1个罐头啊，可恶啊！大花之鼠，来，哎，这里可以进化了，对。河狸每隔3天添加1个草地或水洼，我的靠！这里的话，看看，它会进化成更高稀有度了，来进化。卡皮巴拉每隔3天添加5个便便，这便便有什么用？能够被同地块上面的动物吃掉，使其获得相同的金钱。OK， 获得身上相同的金钱。OK。哦，现在鼠家族很多啦。但是钱好像刷的不是很够啊，这顶不住啊。水牛在水洼上面加1块钱，移除时候加。河狸的话能够添加1个水洼，这个好东西。这里吧，驯鹿啊，周围地块上面的动物加1个金币。连续出产3天的话呢，能够再加多钱。2天后上供这么多，我现在钱不太够了。选个雕吧，他帮我吃点东西，给我刷点钱出来。哇去，这雕会吃这么多吗？他每天最多吃掉3只啊！我这繁殖的速度好像不够它吃的。这是不会被它吃完了吧？这雕1只、2只、3只，这卡皮巴拉可不要被它吃的。已经够钱了，但是这个雕不想再拿了，太危险了。繁殖的时候加3金币，花枝鼠繁殖概率加5%，那这直接加2金币，我买个这个，然后这个雕，下阶段吧。我害怕这个卡皮巴拉被它吃掉啊，卡皮巴拉挺有用的哈，这个河狸，移除掉吧。老弟，你那个吃的太狠了，你每天吃1只还差不多哈，它吃的太狠了，我承受不住。花枝鼠接着来，要330块钱，现在他给的才几块钱而已，每天才加几块钱，果然不够吃。这舍利舍利可以有，这里可以升级。
跳过。这里让这个驯鹿变身，荷兰猪，仙灵的数量最少的，同化为最多的，可以有。但是这个舍利我怕它吃掉啊，我移除掉吧。荷兰猪先同化，先同化。臭鼬这只没啥用，跳过。已经够钱了，已经够钱了。来，这把打得挺好的，有这荷兰猪在，它能够将数量最少的同化人数量最多的，然后加粪便会刷钱。哦，没有添加一个洞穴，极品啊！这洞穴的话能够容纳更多的鼠，让它出产更多啊。你看这洞穴能够占3只。现在的话，我们赚钱是靠什么赚钱的？这个，哪个税的东西的？是哪个在拉大便的？5天一个大便。他只要拉出一个大便给周围动物吃掉，他就能够获得跟他身上相同的金钱啊，这好东西。现在我们应该度过前7个阶段应该没啥问题了，但是到第8天的时候顶不住啊。第8阶段的时候，现在7天后要交560块钱，也有点贵。花枝鼠的繁殖概率加5%，买了。洞穴2块钱，食肉动物快买这个食肉动物，买洞穴。下一阶段新的开始，洞穴上的小老鼠出产的数量越来越多。你看，一直刷这个小老鼠。然后合成，合成变成了一只杰瑞。老鹰的话，它会捕食一只仙灵的鸟类，或者是这个兔鼠家族啊。我来看看，老鹰感觉现在不太需要吧？有个杰瑞啊，杰瑞场上所有动物是成仙灵的。我现在先不要食肉的，跳过，直接跳过。场上所有动物都会变成仙灵的，那是可以直接触发仙灵效果了。比如说这个荷兰猪能够将仙灵的这个鼠类家族中最少的同类换数量最多的，这个卖了，全部换成这个老鼠鼠家族。啊！将仙灵的老鼠中数量最少的同化成数量最多的，我那个杰瑞直接没了。我刷了半天，那个杰瑞直接被他同化了。我真没想到。新的一天，3天后要上供560块钱。哇，我那个杰瑞这么大的杰瑞，这么大一只小杰瑞被他给弄没了。这是荷兰猪真的，因为这个荷兰猪跟这个杰瑞同时触发效果啊，荷兰猪会把杰瑞会把所有动物变成仙灵，视成仙灵的效果，然后直接把场上所有动物同化了。这应该够了哈，我们这钱是够了，但是后面越来越难玩了。这个兔可以繁殖，这荷兰猪得想办法取消掉，它的要合成一只杰瑞的话顶不住啊。你看又来，支付，有7块钱是吧？这荷兰猪必须移除掉，它真的会把这杰瑞直接同化掉啊。
这个是鼠类移除时加2金币。下阶段吧，这里要加1100块钱啊！第7阶段了，感觉钱不多。大花之鼠，老弟你升级一下。熊猫，使一只限灵动物加4金币。场上所有动物视为仙灵的。然后这个老鼠跟其他动物限灵的时候呢，10%的概率会繁殖。这里就看它繁殖力度怎么样了。所有动物会变成仙灵的，仙灵之间它会一直刷钱。卡皮巴拉，来，卡皮巴拉之前好像也被同化掉了，我都没注意到啊。这节奏1天加65块钱，但是加的数量其实不多啊，感觉这第7阶段要顶不住啊。有个竹鼠，晚上也会加60块钱，那白天加晚上就加130。3天后这感觉应该够了。兔兔，来个小兔兔。我得留着这个猫神罐头啊，留着这个罐头来看看，等等有什么东西要刷的。便便，再刷到一点钱。OK， 哦，钱够了。5天添加一个洞穴。老虎的话会捕食仙灵所有的这个体类动物，它不会捕食鼠类哈。来吧。场上所有动物变成仙灵的，那熊猫的话呢也会变成仙灵的。这里不需要跳过。熊猫的话也会变成仙灵的吧？使一只仙灵动物加4金币。OK， 有这白天黑夜就是好事啊。现在钱已经够了，到第8阶段了。来，第8阶段的话交1880块钱，8天后。老鼠移除时加2金币，这个先买一个鼠类的，还有5块钱。下一阶段。OK， 这个合成1只结罪了，2只结罪。再吃多一点钱，这一天刷了258块钱，再来一只小兔兔。晚上的时候这结罪又出产了，现在可以考虑再升级一下。牧原犬跟老鹰跳过，这熊猫要不要出呢？熊猫啊，熊猫升级等于没升。晚上的时候，这结罪怎么固定在，这只呢却不会固定在呢？我现在还有一个罐头要等等用掉了，3只结罪了。这里1只结罪1天能够刷65块钱，挺不错的。狸猫能够将1只仙灵的普通动物替换成稀有罕见。都是好东西，但是我现在不需要啊！你别给我弄什么毛病出来啊！加多少钱？256， 3天后这够了，有钱了。1天加250，然后3天以后肯定是超过1800了。nice 啊！OK， 这把稳了。狗跟猪不需要，哎，这把稳了。我们鼠家族可不是盖的，狂升、猛升、超升啊！直接来，拉这个大便，好，这个大便的话很值钱。岩头跟老鹰吃东西是吧？来，老鹰让它上场，看看它能不能吃。能吃你就吃啊！老鹰吃这个小老鼠。哦，吃掉1只小老鼠了，好害怕。
，nice，直接赚够钱了，1880。功成身退啊，这一关打得很不错啊，一共收获金币是4940，历史最佳。获得罐头46点，每次最佳收益是437啊，中间有点小插曲啊，就是这个杰瑞不小心被同化掉了，没想到他2个相同效果居然变成副作用了好了，感谢观看，喜欢的话点关注，再见。